啊，夜咳的原因是什么？咳会咳不出是终点的感觉，它就是一直会很痒，然后就是咳不出东西。平常一天水喝多少？就还好，因为有时候水不太够的时候，有些人他咳得很严重的时候，一定要记得要喝点水，要不然他痰会咳不出来，会黏在这个气管这个地方，水够它才会比较松掉。你冷气切几度24偏低了一些。一般来说因为晚上冷气流太低，冷空气吸到的时候就容易就会咳起来。另外就是说会比较干燥，也容易咳嗽。所以大概一般是26到28啦。你有鼻子过敏吗？有。对啊，所以就更容易啊，不管是鼻水倒流啦，或像冷空气敏感都会。所以记得水分一定要多喝一下，冷气不要太冷。点击主页连结，赖医师照顾您的健康。